怎么了？放电池。电池什么问题啊？什么问题？我上午充过一次电了，现在又没电了。要换电池啊？你团购下单了没有啊？换电池吧，我下单的那个零循环的那个。这个换电池的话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那你做一下好吧？你换，我有事儿，我出去一趟啊，等会儿我回来拿，好吧？半个小时回来拿啊。好的，好多灰尘了，待会儿我给你清理干净啊。今天店里迎来一位同城客户，他拿着一部苹果13，说电池鼓包了，笑着讲起手机的故事。2021年新机上市时，他花7000多元买下，4年多来形影不离。可近来手机愈发不给力，早上满电出门，撑不到中午就关机了。刷视频、打游戏还频繁卡顿掉帧，查电池健康度只剩69%。其实这是苹果手机通病，电池健康度低于80%就会续航缩水、降频卡顿。此时无需急着换新机，换块电池便能解决。客户提前团购了换电池券，趁休息送机来，还说信得过你们的口碑。拆机时，我们仔细清理机身机灰，换掉老化防水胶，确保装机后恢复原有气密性。用惯的手机藏着太多回忆，与其高价换新，不如换电池续命。想给手机换新的朋友，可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按定位选最近门店，让老伙计继续陪你同行。有人气浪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擦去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残酷的现实，在击碎内心坚强的城市。擦干眼泪，陪着机灵等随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怎么了？放电池。电池什么问题啊？什么问题？我上午充过一次电了，现在又没电了。要换电池啊？你团购下单了没有啊？换电池吧，我下单的那个零循环的那个。这个换电池的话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那你做一下好吧？你换，我有事儿，我出去一趟啊，等会儿我回来拿，好吧？半个小时回来拿啊。好的，好多灰尘了，待会儿我给你清理干净啊。今天店里迎来一位同城客户，他拿着一部苹果13，说电池鼓包了，笑着讲起手机的故事。2021年新机上市时，他花7000多元买下，4年多来形影不离。可近来手机愈发不给力，早上满电出门，撑不到中午就关机了。刷视频、打游戏还频繁卡顿掉帧，查电池健康度只剩69%。其实这是苹果手机通病，电池健康度低于80%就会续航缩水、降频卡顿。此时无需急着换新机，换块电池便能解决。客户提前团购了换电池券，趁休息送机来，还说信得过你们的口碑。拆机时，我们仔细清理机身机灰，换掉老化防水胶，确保装机后恢复原有气密性。用惯的手机藏着太多回忆，与其高价换新，不如换电池续命。想给手机换新的朋友，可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按定位选最近门店，让老伙计继续陪你同行。也曾经验过时，你曾没能力相待，在孤独的日子里经常受伤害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气浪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擦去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残酷的现实，在击碎内心坚强的城市。擦干眼泪，陪着机灵等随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
电池。电池什么问题啊？什么问题？我上午充过一次电了，现在又没电了。要换电池啊？你团购下单了没有啊？换电池了，我下单的那个零循环的那个。这个换电池的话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那你做一下好吧？我有事儿，我出去一趟啊，等会儿回来拿，好吧？半个小时回来拿啊。好的。好多灰尘呢，待会儿我给你清理干净啊。今天店里迎来一位同城客户，他拿着一部苹果13，说电池鼓包了，笑着讲起手机的故事。2021年新机上市时，他花7000多元买下，4年多来形影不离。可近来手机愈发不给力，早上满电出门，撑不到中午就关机了。刷视频、打游戏还频繁卡顿掉帧，查电池健康度只剩69%。其实这是苹果手机通病，电池健康度低于80%就会续航缩水、降频卡顿。此时无需急着换新机，换块电池便能解决。客户提前团购了换电池券，趁休息送机来，还说信得过你们的口碑。拆机时，我们仔细清理机身机灰，换掉老化防水胶，确保装机后恢复原有气密性。用惯的手机藏着太多回忆，与其高价换新，不如换电池续命。想给手机换新的朋友，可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按定位选最近门店，让老伙计继续陪你同行。也曾亲眼过世，你曾没能相待，孤独的日子你经常受伤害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气囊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打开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残酷的现实，在击碎内心坚强的城市，擦干眼泪，背着机灵等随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怎么了？换电池。电池什么问题啊？什么问题？我上午充过一次电了，现在又没电了。要换电池啊？你团购下单了没有啊？换电池了，我下单的那个零循环的那个。这个换电池的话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那你做一下好吧？我有事儿，我出去一趟啊，等会儿回来拿，好吧？半个小时回来拿啊。好的。好多灰尘呢，待会儿我给你清理干净啊。今天店里迎来一位同城客户，他拿着一部苹果13，说电池鼓包了，笑着讲起手机的故事。2021年新机上市时，他花7000多元买下，4年多来形影不离。可近来手机愈发不给力，早上满电出门，撑不到中午就关机了。刷视频、打游戏还频繁卡顿掉帧，查电池健康度只剩69%。其实这是苹果手机通病，电池健康度低于80%就会续航缩水、降频卡顿。此时无需急着换新机，换块电池便能解决。客户提前团购了换电池券，趁休息送机来，还说信得过你们的口碑。拆机时，我们仔细清理机身机灰，换掉老化防水胶，确保装机后恢复原有气密性。用惯的手机藏着太多回忆，与其高价换新，不如换电池续命。想给手机换新的朋友，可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按定位选最近门店，让老伙计继续陪你同行。也曾亲眼过世，你曾没能相待，孤独的日子你经常受伤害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气囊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打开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残酷的现实，在击碎内心坚强的城市，擦干眼泪，背着机灵等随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